原来国昌接那么多弊，追那么多的案子，有接到的弊案是后来是《镜周刊》报道的，这是一个非常健康的现象啊！所有有心的对台湾好的人去追弊跟接弊，然后有媒体把它揭露出来，让台湾往前走，以防弊案再产生。国昌去追，《镜周刊》有些可以报道出来，这不是很好吗？不好啊，为什么？希望《镜周刊》可以回到以前的《镜周刊》，好，让国昌不要后悔。事实上，第四权，媒体是第四权，曾经是我们台湾的骄傲。可是这段时间，让我们非常遗憾的看到了，媒体是不是变成政治追杀的工具？我要问一个非常严肃的问题：这段时间到底是谁在指挥某些亲历的媒体在追杀黄国昌？到底是谁指挥了一些亲历的媒体在追杀他的政敌，追杀黄国昌？在7月份，旗凯的故乡咖喱台南南部风灾非常严重的时候，某些亲历媒体跟民进党搞大罢免，他们甚至掩盖真相，不报道嘉义跟台南严重的灾情，一整天10几天的报道，没有几则是风灾的真相，该去抢救灾，一直在报道大罢免帮民进党。到了9月份，最近大家很心疼也很心痛，我们在抢救花莲，可是民进党跟某些亲历的媒体现在斗争政敌，在斗黄国昌，这是台湾的民主自由吗？是台湾的媒体应该有的状况吗？大家看最近这几天，某些媒体跟着王一川的这个指控，做大幅的报道，政论节目每天打黄国昌，可你看那些王一川的指控，捕风捉影、张冠李戴，里面跟很多都是穿凿附会的，经不起考验啊！结果用那么大的篇幅去打黄国昌，那些篇幅是不是留下来，应该去救灾、去报道灾情？怎么这样前后就导致严重这么严重呢？刚提国昌这段时间在追弊、接弊案，请问侵犯到任何个人的隐私的问题吗？王一川这段时间，我认为他隐私真正引起大家最注意的，真的对他有杀伤力的。他说后来要提告的，不就是他儿子的女朋友、前女友跑出来爆料吗？这好像也是《镜周刊》报的吧？信不信？哇，这个比接弊那个杀伤力更大。有这趴，用不注意一点，你都要注意国家大事。《镜周刊》人家报道的呢，说他儿子劈腿，对不对？然后爆了一些王一川的料，我说气到还要去抗告，还要怎么去提告？后来提告了没有？王一川不是，不要花太多时间讲王一川，对不对？不在同样的 level， 对我们国家的时候，所以好 ，OK， 国家在提醒这很重要，我只在提醒，媒体是第四权，是我们国家骄傲，请回来报道更重要的这个事情，而且不要随着王一川起舞，甚至另外我今天郑重的呼吁，请到底哪一只手，哪个常见人在指挥侵略媒体，在打击在野党，请站出来讲话，把真相跟人民讲，也接受全民的这个检验。我补充几句话哈。当柯 P 预期大概要因为依法因为没有羁押的理由，大概要被能够这个就保金释放的时候，很多人就提醒我们警告我们下一个政治。总统他预期的所少掉的选票也给了柯文哲。那么未来2026跟2028执政党最大的障碍跟石头，大家公认就是民众党。那么很多亲绿的媒体，从执政党这几年来，从8年完全执政到近期来所得到的各种利益，他们想要输成，想要表忠，或是揣摩上意，所以这个就是我们预期的。打完了柯 P， 也许还没有打完，再下来就是要打民众党的黄国昌主席。所以我们民众党在各种民调上面，我们的好感度在增加，我们的党员在增加，我们的凝聚力在增强，所以我们成为民进党执政党最害怕的一个政党。好，但是我们还是会以理性、科学、务实的方向来继续壮大我们的政党。好，谢谢。我想这天因为我去跟韩院长去日本访问，也看到新闻
那主要是因为去年5月份的时候，他已经请辞了前线小组召集人，其实所有的工作都已经回归军方。那因为最近我们家里的确是有些事情，所以其实是哥哥因为他两边都有他的工作上面困难，所以他认为说他应该不应该因为家庭的因素耽误了工作。所以我想这个请辞是真的是基于家庭的原因。那国家的政策还有我们军方的勤建国造本来就是一棒接一棒，接下去当然是会有继续进行，不会因为一个人而受到影响。开始我们最后一题好不好？不好意思，麻烦帮我用麦克风，谢谢。对，谢谢。是进电视的记者，然后想要问的是，刚刚主持提到揭弊的一些案子，其中包含88会馆，但88会馆当时就是就是林传媒记者萧一，也就是被指为谢欣恩的有独家报道，所以这个是你们在资讯上有相关的合作或讨论吗？另外是陈升清社长，他有提到说有跟揭弊组织这些有相关联系，那他指的就是吹哨者保护协会吗？然后最后是王义川他这个事件背后，凯斯国际也遭指是您的姻亲，所以凯斯国际跟你有相关的关系吗？第一个今天不晓得是镜周刊还是镜报，反正就镜传媒集团说凯斯国际是我的姻亲设的，请问是哪个姻亲啊？现场有人可以回答吗？我从来没有看过镜周刊写东西越来越像科幻小说啊。说凯斯的英文缩写是 KC， 所以跟我有关系。台湾有多少叫凯斯的啊？我听说还有一家很有名的幼稚园也叫凯斯的，所以那家凯斯也是我开的，然后也是港资。我真的不晓得一个媒体记者怎么会天马行空写故事写到这样子的程度啊，荒谬到爆。第二个，吹哨者保护协会，我们在针对不同的个案，如果有媒体表达兴趣，我们会有合作。如果媒体有表达兴趣，我们有合作。第一个大的案子就是科学城物流，他登上财讯的封面故事。当然，吹哨者协会在跟不同媒体合作的过程当中，我们会去 check 说要合作的媒体碰到东西敢不敢真的完整真实报道。只要让我发现他们因为当权者而有缩手，我就会终止跟他们的合作关系。你刚刚所提到的陈升清、民报跟林传媒，我们的确过去有一些案子有合作，但是我以民报当作例子，那时候我在追天道盟的大哥铁霸曾盈富的案子。铁霸曾盈富他的太太押了人到一个服务处去逼人家签本票签和解书，那个画面我有看到，非常的惊悚。从内湖分局的门口，一帮小弟把人押上车，车子直接开到一个议员的服务处，逼人家签本票。而那个议员的服务处就是目前我们陆委会副主委梁文杰当时市议员的服务处。当时梁文杰地方服务处的主任，他也因为暴力讨债，在追查当中。我们把整件事情调查完了以后，我有跟民报合作，结果呢，登了以后，接到压力，把有梁文杰跟他服务处主任合拍的照片给我卸下来，我非常不高兴，从此以后就中断了跟他们的合作。这个就是我们的风格。跟我合作过的媒体还蛮多的，我也不要一个一个点了。你们现在把焦点放在陈升清身上，对他来讲，我也觉得他也是蛮无奈的。他以前也是中央社出来的，应该是前中央社社长吧，在媒体界也算是蛮资深的前辈。那当然对于他们当初为什么把那个照片给撤下来，接到谁的电话要求把照片撤下来，就听的话把照片撤下来。当时我看到了那个报道，照片被撤，我非常不高兴。对吹哨者协会来讲，之前有没有跟民报合作？有啊，我们之前跟国际反贪腐组织在追中美洲银行卡贝台湾人的纳税钱，怎么样给中美洲银行？还有英文在国际社会上面发表，跟他们有没有合作？有合作。那但是当我发现你跟我合作的时候，会屈从于压力，屈从于权力，我就会中断这个合作。